星陈孝曾在南韩以宇宙少女出道，凭借精湛的唱跳实力收获无数粉丝。鉴于她登上综艺节目了不起无赦，每场表演都让人眼前一亮。然而在总决赛的表演中，她以一身美人鱼的造型登场，却在表演最初的跳跃动作时不小心扭伤骨折。她为了保持自己的专业以及不耽误其他舞者，忍痛完成舞蹈表演，完美的呈现整场表演，超强的表情管理能力，当现场没人发现她有任何异样。表演结束后，陈孝才终于无法忍受疼痛，露出痛苦的表情倒下，令众人十分担心。制作单位即刻请医护人员为他检查伤势，另一位主理人赞多也立即协助他冰敷止痛。随后陈孝坚持继续录影，镇定的详细解释整个舞蹈的主题及意义，以及分享了感言，敬业精神让所有人都相当敬佩。